哎呀，看到正精彩的时候居然卡了，看来得换新设备了。不过旧设备也不能浪费，刚好我发现转转最近配合国补发放了大额回收补贴，就干脆约了转转上门回收。没想到我那台华为 Mate 60 Pro 还卖了2500多，而且转转连投影仪音箱这种影音电器都能回收。总之，二手回收我推荐转转。